没有那个了，还有吗？耶、yeah.。又太远了，丢你前面就好了。你有个鸽子在等你。鸽子。它在你门，它在你门口等你。门口。它在你脚前面呢、啊，哎、欸，它在等你。太小颗了，爸爸。他吃得很开心啊，你看。不会的，你可以再等我一个吗？我怎么再吃我的脚啊？我的脚不可以吃呢。